前，在一个遥远的森林里，有一只名叫彩虹的小鸟。它身上长满了五颜六色的羽毛，总是给人带来欢乐。然而，彩虹小鸟并不满足于只是拥有美丽的外表，它想要学会更重要的东西——礼貌。有一天，彩虹小鸟决定启程，展开了寻找礼貌之旅。它飞过了森林，穿过了河流，终于抵达了一个古老的村庄。在那里，它遇到了一位和蔼可亲的老奶奶。彩虹小鸟向她请教礼貌的重要性。老奶奶笑着告诉彩虹小鸟，礼貌是我们与人相处的基石，它能让我们的生活更加美好。彩虹小鸟受到了启发，便开始向周围的动物们展示礼貌。它对每一个遇到的生物都说谢谢和请，并且尊重它们的空间。这样的行为不仅让彩虹小鸟感到快乐，也使得它周围的生物们更加愿意与它交流。最终，当彩虹小鸟回到家中时，它已经懂得了礼貌的真正含义。从那时起，它用礼貌的态度对待每一个遇到的生物，并且成为了森林中最受欢迎的小鸟之一。故事结尾，这个故事告诉我们，礼貌不仅能让我们与人相处更加融洽，还能让我们的内心变得更加美好。就像彩虹小鸟一样，当我们学会了尊重他人、感恩他人的时候，我们的生活将会充满着美好和喜悦。